稍后再拨。Sorry， 到底是咱俩分手了？林欣，听我说。别管我，你抓我干什么呀？你是不爱我，你是爱周琦，你是追周琦去呀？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解释。我不想听。哎，你跟谁聊天呢？经理，没有谁。哎，等等，我看看，树伟是谁呀、啊？你就是昨天打球撞了头的那个人、哦，你非跑手机号给他，你看他都给我发短信了，咋整？我请吃饭干嘛不去？去去去！吃啥饭呀？又不认识人家，你给我，你别替我回。好了。去了，他已经在三幺搞事了。穿什么呀？我不穿，你别问。太热了。你是不是神经病？这下好，清楚了。快，跟你没完！我快收拾，快收拾，收拾收拾。Thank you.
总是忙碌，总是错过最美丽的缘分。未来什么模样，总是让人有多么渴望。过去的我选择放，但他却不这么想，阻碍在我们前进的路上。曾经的那个女孩，对不起，我们已经尽力了。我怀孕了，我不得不。
天晚上是个意外，我很爱他，你知道的。我知道。你最后再抱我一次行吗？你最后再抱我一次，我明天就把孩子拿回来。少爷，你在干什么？林夕。怎么还出来一只手呢？哎呀妈，我就受不了这种场景。哎，你真是胆小的。我去厕所了，你先看着吧，我不看。喂，哦，好在哪儿啊？好，我知道了，我马上过去。琪琪，你在跟谁说话？哦，我那个接了我好朋友一个电话。啊，然后呢？他找我有点事儿。你出来了，你怎么不看了？我没事。哎，你要是怕，你就别看了。那个，我朋友找我有点事，我得出去一趟。啊、你突然又要出去啊？害怕就别看了啊。口红借我用一下，可以？哦，可以可以，抹吧。谢啦，没事。那你今晚还回来吗？有可能不回来了。拜拜，慢点啊！拜拜。稍微，我给你倒点水哈。稍微，喝水，慢点儿。我看你还能不是我的？